丧尸末日下，幸存的人们只能艰难求生，而强哥一家却过着世外桃源般的生活。他们的女儿也被养得白白胖胖，这都得益于他们有一艘船，可以远离丧尸。可是好景不长，强哥一连几天都钓不到鱼，他们就快要断粮了。这天，强哥发现了一艘搁浅的帆船，为了补充物资，他决定冒险去闯一闯。爬上帆船后，先谨慎地用镜子查看一下船舱，没有发现什么危险，他才小心翼翼地钻了进去。船舱里果然有不少好东西，储物柜里塞满了罐头，他甚至还找到一瓶82年的茅台。强哥开心极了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厕所门嘎吱响了一下，强哥的神经立刻紧绷了起来，盯着厕所门，大气都不敢喘。保险起见，他停止了寻找，悄悄退出了船舱。回到船上后，强哥给强嫂展示自己的战利品，满满一箱的罐头。为了不让强嫂担心，还说整个过程都很安全。当强哥回屋睡觉时，强嫂发现了强哥准备的礼物，这才想起结婚纪念日快到了，他想给强哥准备礼物，可船上啥都没有。于是他也来到了帆船上，在船舱里一番东摸西找，终于找到了一柄刮胡刀。强嫂开心地笑了起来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厕所门嘎吱响了一下，强嫂脸色大变，她害怕极了，转身就往舱外爬，眼看就要爬出船舱，却被什么东西拽了回去。强哥这边醒来，一出门就看到了地板上的鲜血，他立刻意识到大事不妙，来到厕所就发现了满腿是血的强嫂。强哥的情绪几乎崩溃，因为腿上的伤口明显是被丧尸咬。强嫂不愿连累强哥和孩子，想要自杀一了百了，而强哥则认为孩子还小，不能没有妈妈。他决定上岸碰碰运气。1年来他们与世隔绝，并不了解外面的情况，万一现在有解尸毒的办法。于是他们弃船上岸，准备前往最近的救助站。他们足够的幸运，在河边的村庄发现了一辆车，强嫂带着孩子上车坐好，强哥去给汽车加油。突然强嫂看到一只丧尸走了过来，她不敢出声暴露自己，于是拨开了转向灯。强哥看到转向灯后立刻意识到不对，在和丧尸躲了一圈猫后，安全回到了车上，然后一脚地板油逃离了这里。行至半路，强嫂下车给孩子换尿布，突然就晕倒在地，浑身抽搐，嘴里还吐出粘液。强哥把强嫂抱回到车上，继续开车前行。强嫂醒来后，发现自己的伤口已经分泌出粘液，她知道这是变异的前兆，立刻就要跳车自杀，可还是被强哥一把拉了回来。下车后，强哥安慰强嫂不要放弃。医疗手环显示强嫂离变异至少还有47小时，这么长的时间足够他们赶到救助站了。见强嫂不听劝，强哥抱起强嫂，强行把她塞进了汽车。为了不让强嫂跳车，还把门把手破坏了。汽车一路狂飙着开往救助站，在路上强哥一直在想怎么劝强嫂，于是分心驾驶，回过头才发现路上有个人影，他习惯性的猛打方向盘，车子直接就撞上了一棵大树。万幸孩子和强哥都安然无恙，可强嫂就惨了，被一节树根扎进了肚子里。两人四目相对，意识到这下是真的没指望了。强哥可能是急火攻心，莫名其妙就晕了过去。当强哥再次醒来时，强嫂已经满脸的粘液，这正是变异成丧尸的标志。强哥着急下车，却打不开安全带。这时丧尸强嫂醒了过来，然后一口咬在了强哥的胳膊上。这下彻底完了，自己也要变丧尸了。难道要孩子一个人自生自灭了？强哥背起孩子继续前往救助站，就算解不了尸毒，也要找到人抚养自己的孩子。在路上休息时，强哥看到了刚才引起车祸的人影，他追上去找那个人理论，这才看清这哪里是人，分明是个丧尸。强哥感到很冤，感到很生气，捡起棍子就要给丧尸点颜色瞧瞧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土著小女孩跳出来阻止了他。小女孩说丧尸是自己的爸爸，然后划破手掌，用鲜血的气味把丧尸吸引走了。晚上的时候，强哥终于走到了救助站。救助站里一片漆黑，手电筒扫视一圈，突然出现的老太太把强哥吓了一跳。老太太是这里的负责人，她给强哥处理了一下伤口。一番交流之后，强哥知道了人类目前还拿这种病毒没办法，也判断出老太太的人品很不错，就打算把孩子托付给她。可当老太太摘下假发，强哥立刻就傻了眼，头上一道长长的伤疤狰狞可怖，原来老太太得了癌症，已经时日无多了。第二天，老太太给强哥指了一条明路，照片里的小女孩是她的学生，他们一家都是好人，可以把孩子托付给他们。强哥看出照片里就是昨天遇到的那个女孩，照片里的爸爸就是昨天的丧尸。强哥怕老太太伤心，并没有告诉她这些。那现在还能去投靠谁呢？强哥想到了军事基地，可在去军事基地的路上，随处可见变成丧尸的大兵。行至半路，他发现了一辆车，上前查看时，旁边的坑里突然冒出一个胖子，胖子直接开枪打中了强哥身后的丧尸。原来这个丧尸已经跟了强哥一路。胖子说军事基地已经沦陷，然后让强哥把自己救出去。原来这个胖子被燃气罐子压住了腿，已经困在这里1天了。重获自由的胖子很开心，他带强哥来到了自己的安全屋，这里用铁栅栏包围，看起来很安全。安全屋还有一个女人，应该是胖子的妻子。胖子当着强哥的面秀恩爱，亲手给妻子戴上项链。强哥心想这下终于给孩子找到归宿，可胖子一转身，女人就把项链摘了下来，而且看起来很不开心。
趁胖子不在，女人话里话外都在暗示胖子不是好人。强哥听后虽然很担忧，可他暂时也没别的选择。后来胖子让女人先照顾孩子，他带着强哥出去寻找物资。他们在一个铁笼前停下，笼子边上围了一圈的丧尸，他们用枪把丧尸全部打倒，然后再走向笼子。这时强哥发现笼子里关的竟然是昨天的小女孩。原来胖子用小女孩做诱饵吸引丧尸，再干掉丧尸，搜刮丧尸身上的财物，而且这样的笼子还不止一个。胖子之所以搜刮财物，只是为了在世界恢复正常后做个有钱人。强哥终于相信胖子不是好人了，可为了女儿能活下去，他也只能捏着鼻子配合。到了晚上，强哥和女儿吻别，然后他来到一处空地，准备自杀。就在这时，女人突然抱着孩子出现，她说自己不是胖子的老婆，是被胖子胁迫的，还请求强哥带自己离开这个魔窟。交谈的时候，胖子突然杀了出来，二话不说就把强哥打晕了。强哥醒来后，发现自己被关进了笼子里，那个土著小女孩也在这里。强哥把腐肉缠在绳子上，丢向丧尸，利用丧尸的力量拉开了笼子，就这样逃了出来。然后他们悄悄潜回安全屋，叫醒熟睡的女人，带她和女儿一起离开。可他们刚一离开安全屋，胖子就追了上来。女人为了掩护强哥，被胖子开枪打中，眼见是活不了了。强哥带着小女孩赶忙逃走。为了躲避胖子的追杀，他们藏到了洞穴里。胖子找不到他们，就开车驶向了别处。身心疲惫的他们很快就睡着了。当强哥醒来时，发现自己正在舔食石头上的血液，这是变异的前兆，留给他的时间不多了。第二天，他们回到了河上，沿河一路寻找。原来2周前，强哥在河边遇到过一家4口，只是当时他们对强哥很警惕，所以没有接触。眼下可以尝试把孩子托付给他们。强哥找到了他们的房车，发现里面没人，房车里物资充足，布置的也很温馨，说明这家人过得还不错。小女孩甚至还找到了游戏机。后来强哥在附近找到这一家4口，当男人看到强哥，不再抱有敌意，还慷慨的要把房车送给强哥，这让强哥有些莫名其妙。当强哥表明来意，男人看着强哥欲言又止，他看了看自己的老婆孩子，然后走到强哥身边。强哥这才看清男人脖子上的咬痕，原来男人也遇到和自己一样的绝境。男人好心掏出手枪，手枪里有6颗子弹，其中4颗自己家用，另外2颗可以留给强哥。男人认为一起上天堂才是最好的归宿，可强哥还不愿意放弃希望，就转身走开了。刚走没多远，身后就传来3声枪响，然后男人追了上来，在强哥背后引弹自尽。强哥动摇了，是一家3口去天堂团聚，还是留女儿独自面对这残酷的世界？就在这时，女儿的一声爸爸让他做出了决定，还是为女儿搏出一线生机。眼下唯一的选择就是回到小女孩的部落，祈求她的族人能够收养女儿。他们立刻开始了行程，一路上都风平浪静。可在经过一处隧道时，胖子竟然阴魂不散地追了上来。强哥假装成丧尸突然出手，在和胖子的搏斗中，2人各中1枪。小女孩吓坏了，只见强哥中枪后倒地不起，皮糙肉厚的胖子竟然又爬了起来，还一脸狰狞的要让所有人陪葬。他先是把小女孩摔了个半死，然后就要对强哥的女儿下手。可后来胖子犹豫了，他很坏，但是还有一点身为人的底线。最后他把孩子还给了强哥，自己坐在那里哭着等死。强哥带着女儿和小女孩继续上路，小女孩因为摔伤渐渐走不动了，强哥也感到自己大限将至，可前路还很远，这可怎么办？强哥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他找来一些腐肉捆在棍子上，让小女孩拿着，然后用手在地上刨了个坑，接着带上护齿，用扎带把手绑住，最后把头埋进了坑里，把自己闷死。当强哥变成丧尸后再站起来，就变成了11路公交车。小女孩以腐肉为引，为强哥指引方向。几天后，小女孩的族人发现了他们，长老看着这位伟大的父亲，充满敬意。小女孩在强哥面前喷洒香水，那是妻子和女儿身上的味道。然后小女孩握住强哥的手，仿佛在告诉他不要害怕。随着长老一矛刺出，这位父亲结束了他的使命。强哥的故事在部落里流传，他的女儿也得到了部落的接纳。偶然间发现孩子的肚子上写着字，那是一句谢谢你。这是一个父亲无声的嘱托，也是对女儿的不舍。